呢，我给大家说段相声。嗯，没说之前呢，我先给各位鞠个躬。你瞧，还真客气。给我捧哏那位啊，今儿家里出点事儿，来不了了，实在没辙了。这是，这不找个和尚过来帮帮忙。瞎对付事儿。行了，哎，您等会儿，谁是和尚？你呀、啊，我啊，和尚。你仔细看看，我是和尚吗？哦，对了，你不是和尚，哎，你爸爸是和尚。你爸爸是和尚，我怕你这是。跟您开个玩笑。别开这玩笑啊你。不过您发现没有啊，您长这模样确实像和尚。我确实有人也跟我这么说过。哎，不知道您知道不知道、啊、我最近呢一直在研究这个和尚。您干嘛研究和尚呢？哎呦，这里边学问太大了。是啊，哎，不光和尚啊，人这个尼姑老道喇嘛我都研究。哦，尼姑老道喇嘛和尚您都研究？对，通过我的研究啊、嗯、我发现他们是各念各的经。是吗？哎，给您打个比方啊，您就比如说这和尚，嗯，从前谁家要是死了人，请这和尚过来念经超度亡魂呢？啊，他呀就让鬼魂到西方去。对对对，不是有那么句老话吗？怎么说？到西方正路架海瑶池。没错。嗯，哎，那我跟您打听打听，怎么着？那这老道呢？老道啊，那就让鬼魂到东方去。哦，一个奔西，一个奔东。对了，那尼姑呢？尼姑让鬼魂到南方去。哦，要奔南了。哎，那喇嘛呢？喇嘛让鬼魂到北方去。嘿，东南西北各有各的地儿、啊、幸亏这个世上根本就没有鬼。嗯，如果要真有鬼，嘿，那可就麻烦了。怎么呢？你想啊，谁家要是死了人，同时把这个和尚老道尼姑喇嘛啊请过来一块冲这死人念经，您说是让这鬼魂往哪儿去啊？这您就不明白了啊。他不是还有那么一句话呢吗？怎么说呢？这鬼主意，鬼主意，他这鬼啊有主意。哎，到了这时候那鬼都没主意了，没办法，只好在原地打转转了。好，成旋风了。哎，对了，这旋风啊就是念经念的。别开他玩笑了，这玩笑套玩笑。今儿我说的这段呢，就是说有这么一个和尚啊，哎，他是四海云游，到处为家，嗯，指着化缘维持生活。哎，有这么一天呢啊，这和尚来到了一个茶馆。哎，您说的是那和尚吗？对。师傅师妹，红僧，那好呀，好了您了，请进。施主请，您请。你坐。师傅，您这儿坐。师傅，您这儿坐，方便。那算您了。阿弥陀佛，贫僧棘手了。无量佛，大师请坐。谢谢谢谢。哎，上茶呀。哎，来了。这位大师傅，我们这儿有杭州龙井、徽州六安、云南普洱，还有红玉花茶，您看看您要什么茶呀？我呀就清茶一碗。 哎，上好茶，银子我付。哎，上好茶。多谢道长，多谢道长。别客气别客气，本道有银子，今天刚刚做了一个超度亡灵的道场。好茶来了。您的好茶慢用。谢谢。这是本家给的念经钱。啊，念如经给这么多钱？嗯，哎，这是谁的呀？我他们家在此，我也去来一趟法事。你去？我行。换一波。哎，我去怎么不成啊？本家啊，不信和尚，只信我们道家，所以说出家最好当道士，打扮潇洒大方。你看我。我是头戴道冠，身穿蓝衫，手拿佛尘，雅似
神仙。你吃多了。我听你的话听得恶心。你笑什么？瞧瞧您这副尊容啊，愣出神仙。怪哉怪哉，你看看我怎么吃斋行善，常把经念，身披偏山，好似罗汉。我看你像出汉。哎，你看你这脑袋啊，发常无变，天天打扮，非男非女，哼，实在难看。哦，你好看，你不撒泼。你端杯茶水，好好照着啊！你是身披袈裟，头上无发，贴掉耳朵，好像西瓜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！你敢骂我？无量天尊，本刀骂的就是你。好心请你喝茶，哼，你四六不懂，不喝你茶，是赏你脸了。我让你喝，好你个牛逼了，怎么让你藏在大爷里头？哎呦，好你个贼秃，你别打呀！你给我站住！我这是牛鼻子，他不行，我吃饭哪儿都行。我给你银子，你买点药去。完了，吃了药这鼻子不就长上来了吗？胡说！这鼻子咬下来还能长上吗？就是，那要不是歇了胡子尾巴。哎，我说这么着，我把我今儿挣的银子都给你，完了咱私了得了。都给我啊，私了算了。不行，就是行善的，要想私了没门。你们两个谁是原告？我是原告。讨厌，胡说，你们两个都是原告，难道老爷我是被告吗？啊，老爷他是原告，他把我这鼻子给咬下来了，你刚才用个人扔吗？哦，嗯，没错，还流血呢。你他妈个老道啊，你也够狠心的，你竟敢咬人家的鼻子。来呀，我把老道重打四十。我还打老爷，打人凶不凶？老爷冤枉，打人凶不凶？冤枉，冤什么冤啊？冤什么冤啊？你是个老道，本该吃素，为什么咬人家的鼻子？你说啊。哎，老爷，这和那鼻子，啊，是他自己咬的，自己咬的。哎，对，老爷。哦，和尚，
你自个儿把鼻子咬下来还倒打一耙。俺宋明不是你咬你鼻子，我告诉挠吧我。住手。老大在他自个儿咬鼻子够得着吗？这啊那个老爷您受命，这够这啊，他是站在凳子上咬的。好你个大胆的和尚啊，你站在凳子上把自个儿的鼻子咬下来，你还诬赖好人啊？来呀、啊、把和尚给我重打四十。不对呀、啊、什么不对？老爷我不对啊？对，打啊！老爷，我花了100两银子买了个七品知县，我才不冤枉呢啊！来呀、啊，有，把和尚收监，老道找保释放，是退堂。给老爷我倒杯茶。是。七品太太，我回来了。哦，回来了。哎，刚才你干嘛去了？我审了个案子。审了个案子？啊。什么案子？回太太的话，是两个出家人打架，一个和尚一个老道，那和尚把自个儿的鼻子咬下来了，他反咬一口说是老道咬的。哎，你说的可恶不可恶啊？我把那和尚打了40板子，老道找保释放。太太，我这案子没审错吧？你糊涂，糊涂，你糊涂虫，哦，糊涂，你糊涂粥，糊涂酱，糊涂饭。请孙太太明示。这还有什么明示、啊、这不秃子脑袋上长虱子明摆着的事儿吗？啊，自个儿把自个儿鼻子找下来，他就是有天大的本事，他也够不着啊。他起先我也是这么问的，可是那老道说那和尚是站在凳子上、咬下来的。太太你想啊，这个有的东西他要是够不着，他往高处这么一站，他不就够着了吗？这就够着了啊、哎、那你站上去干嘛？站上去啊。嗯，站上去。我让你站上去。是站上去。太太请明示干什么？站上去自个儿够着试试，看咬得着那鼻子吗？哦，是。够着了吗？太太，这个是不是不够高啊？不够高啊，站桌子上。哦，行，站桌子上。站桌子上，我试试啊。嗯。
腿腿抖着了吗？哎呀，太太，好像还是矮了点啊，还矮了点、啊、那你蹬着梯子上房试试。上房？上房干嘛？不是矮了点吗？啊、上房够的，看看能不能咬到那鼻子。上房？嗯。哎，上房，上房，嗯。怎么了？我上不去，不那不有梯子吗？不是，我是你说你去呀！我是不是让我上房？哎，好好好，去去去！哎哎啊！哎，啊，这我快点！我上去，太太。从这儿上去呀、啊！就从这儿上，我上去、啊，太太。上，过去试试，看看咬得着那鼻子吗？哎，这回够着鼻子了吗？哎，我怎么够不着啊？我都上了房了，怎么还是够不着啊？你就上了天也够不着。哎，不，差不了那么远，哎，差这么一小撮儿。哎，太太，你给我下来。我再上一回，你给我下来。好好好，我上一回，你再给我一百回、一千回、一万回也够不着。没事，姐。你让我说你什么好意、你屁股上绑扇子硬冲了开庭大孔雀，开庭大孔雀，哎喂，你就别在这给我臭美了。哎哎哎，嗨，我告诉你啊，啊，你呀、啊、赶快派人把那道士抓回来。抓回来重新过堂。嗯，把那道士狠狠的打一顿。嗯，赞美和尚好好的高兴高兴。嗯，不然的话别说百姓不服气，嗯，我看呐，八成连你这官儿都做不成了。太太，所言极是，所言极是。哎，太太，你刚才跟我说什么来着？哎呦，你真是个糊涂蛋！糊涂蛋，糊涂蛋，这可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是不是怎么办呢？怎么办呢？这个糊涂，哎，有了啊！这么着啊，你呀、啊，派人把那道士抓回来，抓回来，重新过堂。嗯，在过堂的时候啊，嗯，我就藏在那桌子底下。哦，我给你打哑谜手势。嗯，我怎么说，嗯、你就怎么做。啊，太太。你可太高明了、嗯、哎呀去吧。哎，是。哎呦，你还在这站着干什么呀？那干嘛呀？还不赶快把那道士给我抓回来。哎鼻子是谁咬的？哎，老爷，上回您不是问过了吗？是和尚他自己咬的。不对，自己咬自己的鼻子，他够得着吗？他不是站在凳子上咬的吗？胡说，老爷我都上房了也没够着。有打老刀四板。打呀、哎、老爷这啊四板咋呀，我的鼻子让他咬下来还打
慢着，把老道搬过来打啊！老爷，您打我哪能屁股？您让他翻过来，打哪儿啊？哎，老爷，这翻过来怎么打着啊？是啊，把肚皮朝上啊！打怒嘛！老爷，这不能，我不能这样啊！哎，我没有。哎，老爷，不，不能，不，别打，不打。给这个老道揉肚子啊，揉肚子，再揉啊！你们俩呀，收老道的银子，你们就给按摩按摩嘛啊！你也给，就你也给呀！把老道的鼻子咬下来！你咬去！不，您馋还是您咬吧。哎呀，我让你进你就吃吧。您别客气。二位，你们的牙呀怒好，他的鼻子比馒头香，你们俩都去咬去吧。啊，什么声音？我说半套啊，我这还揣着二两酒呢。行了，你们呀都别咬了，让我太太来咬。大爷，我求求您了。别养那老闹的迷子了。我说你怎么还给他求情啊？不是，您不说让您太太亲自养吗？啊，那还养我这迷子呢。